Hello，大家好，我是婉婉，又见面了，朋友们。那今天的这篇美妆日记呢，婉婉要分享的是一个购物笔记。今天分享的购物笔记呢是专场，什么专场？Target 的专场啊。然后因为就是 Easter 要到了嘛，然后我给我女儿买了一些就是 Easter 当季的一些饰品啊，然后 bucket 啊，小篮子啊，然后就是小的 dress，就是应季的啊 dress 啊，然后袜子啊，鞋配套这种的，去Target 的店里边，然后我在 Target 的店里面，我自己也买了两件 fashion 类的，一会儿给大家分享，我觉得还蛮值得大家去看一看的啊。然后我觉得质感，然后价位，当季穿的话，我觉得是最好的，比较偏啊夏天一点点啊这样子的，应该说是完全夏天这种，春天已经来了，期待就是夏天。然后买了几样东西，然后我就有看它的 makeup 那个地方有很多的新品，但是基本上都没有什么颜色的选择了。然后我回家之后，我就在Target 的官网上一顿下单之后，将近310美金，税后好像是320、330啊这样子的，我整个愣住了。哇，现在开价批已经是这个程度了吗？这个程度了吗？废话到这里啊，然后我给大家兴奋的，我好久好久没有买开价的产品了，说实话大家，然后穿插两个我这一个我在丝芙兰买的 sales 的产品，废话不多说。马上开始，先说这两个 fashion 类的啊，是我在那一个 Target 的店里边买的。OK，第一个给大家分享一双鞋子啊，然后如果有的朋友你们家 Target 有一双鞋子的话，你可以去试一下。这个牌子呢叫什么名字？我看叫 A New Day 这一个牌子。OK，然后这是我买的鞋子。将将将，大家有看到我买的这一个尺码呢是8号半。OK，我试了，我在店里面试了一下8号，我觉得脚后跟这个地方稍微有点不太全部罩住这种，所以我买了8号半这个颜色，给大家看一下，非常的 detail，非常的夏天啊，是今年流行的这种编织的这种感觉。颜色。你可以搭牛仔，可以搭白色，可以各种搭啊！这一个我真的觉得是百搭款的，而且非常的便宜，它的做工也非常的细致啊。然后这个就是完全就是仿前两年我有买 Fendi 的那一个，就最早最早 Fendi 出的那一个啊，我也有买，老爷鞋子，OK。然后后来，然后其他的品牌又说什么？香奈儿去年有出，香奈儿那个去年我买的是白色啊，然后。我真的是来了下楼了，然后到时候我再给大家分享那一双，就是我想吐槽一下那双鞋。大家想不想看我买的失败的高奢品牌的产品？那双鞋就在里边，觉得真的是很合适的一款百搭的鞋子啊！感兴趣朋友你可以去试一下。OK，这个我自己我觉得买的，一眼我就看上了啊。当时我是想给我女儿买那个白色的鞋子。看到这一双，然后就在这一双 Target 这一个它的分布区，像我们家这个就是鞋子旁边就是 accessory，然后我就看到了这一条 belt 腰带，同一系列的款式哦，这种的。然后这个牌子我不知道叫什么牌子啊，也是他们家的，也是他们家的，叫 New Day，也是这个牌子，它就是同一系列的这种编织的、金扣的这样子的啊，然后。是一个 dress 的 belt 啊，然后如果你穿那种白色的 dress，你可以围上，然后再搭配这个鞋，也是非常非常好搭的啊。然后是今年比较流行的这种的，因为今年非常流行这种编织啊，还有那一个牛仔的啊这样子。OK，然后接下来讲讲讲都在 Target 的这个盒子里边啊。我先说我在这一个丝芙兰打折的时候凑上一单啊。我回购了一瓶，将这一瓶半价，大家有没有朋友去买？买你就赚到了，这个真的是非常好用啊！然后我自己重新回购了一个，我之前的那个都过期了，所以我回购了一个 light two 这个颜色啊，然后非常开心半价买的。然后呢，为了凑这一单啊，然后我看到这一个 Josie Maran 他们家新出的叫 Butter Babies。啊，是 body butter，这个呢是它的新出的一种包装的，然后这个是带一个袋子，还蛮可爱的。然后它里边呢是这样子的，它的正装也是这样子的，可不可爱？像酸奶状的。然后这个呢是
什么叫 whipped argan oil body butter， 然后它有不同的味道在这里边，然后这个 sets 呢是三个味道，然后这样子，然后它每一个呢是60毫升的产品，三个呢就是120毫升的产品 ，OK 了。我觉得就是接下来春假的时候买一个这个小套组，带着是非常非常不错的啊。然后这个是我在丝芙兰买的，然后剩下这一堆呢就是我在 Target 买的啊，在它的官网买的。因为春天来了，所以买几个新的甲片。这个牌子呢叫 O'Hara，I don't know。长这样子不便宜啊，大家这一个好像要14多吧，这样子的啊，这是它的 Spring 系列，上面有小花啊，这样子的。它的甲片呢是怎么说呢，不是说完全的硬的那种的，但是呢又有一点点胶质，再加上硬一点点那种感觉，就是你烤完之后用灯烤完之后啊，照完之后它就稍微有点硬这种的啊，有点像那一个叫什么 Diva Garage 还是什么牌子我忘记了，蛮像的，所以我买的这一个试一下。然后呢我买了很多 Real Technics 他们家的工具。第一个大家说哇你为什么要买这个，因为我看最近看这种小的手指的就是按压的这一个 concealer 这一个非常的火，于是呢它既可以 baking 又可以 setting， 就是眼睛啊周围或是鼻翼两端这种的，这是这个 for fun 了啊，但是也不便宜说实话。我说到这一个，我给大家说一下这个它的春季系列的 sponge， 这个我有用，大家一定不要买这个长条的这种的椭圆形的春季系列的，非常的软，然后大家可以看到我这样去按压皮肤的时候它是这样子的就非常的不均匀，而且这一系列非常的吸粉底啊！我用这两次非常的吸粉底，不知道 Real Techniques 最近出了什么样的问题啊？这不是我记忆中他家 sponge 的质感，所以这个呢就是大家不要去买就 pass 了这样子的。然后接下来呢我买了一个这个呢其实我之前有买过，但它这个带了一个 case 啊，这样子带了一个 case， 然后带了一个这一个 sponge，这一个 sponge 加上一个 setting， 我个人不喜欢这边的，我个人喜欢 setting 这边的。OK， 这边就是我之前那个我也很少去用，关键我是喜欢它这个粉扑盒啊，这个粉扑盒呢，它里边是带一个小镜子的。那我在亚马逊买那个粉扑盒呢，它是不带镜子的，这个呢我就直接可以装我自己手里边的其他的这一个 sponge 啊，或者是直接装这个也是可以的。OK。就是冲着这个去的，没有其他。OK， 然后我又买他们家的这一个新出的刷子，这个呢是它的 RT 系列啊，这个是 RT261 啊，是这种平的扁的，就是可以 bronze 或者是 blush 都可以的 cream 的产品啊，然后它是有一点 stippling 这种感觉，但是呢非常的密集，然后非常的 soft， 非常的 soft。OK， 刷过洗过之后用的时候到时候再给大家分享上妆。然后还有一个刷子，我买了好多刷子，这是它的260毫，说是 Scott 不对叫什么来着 Bubble Blending Brush For Mist Blending Liquid Power Cream 都可以这样子的。 OK， 哇这个好密集啊，这个有一点像我最近在用的 Marc Jacobs 的那个粉底刷的感觉，感兴趣朋友可以试一下这个，我觉得这个还蛮不错的，刷粉底应该蛮不错的。我又买这个呢我想买好久了，但是就是有我看到一些 Miss 的这样的评价，所以它又不便宜啊，这个它给的稍微便宜一些啊，然后我在 Ulta 看好像将近20美金了吧，这一个有没有那么夸张，我这个好像是19.99买的我忘记了。这个是 CoverGirl 他们家的叫 Simple Ageless Skin Perfection Essence， 都说这个是 Chanel 的那一个水的那一个啊， Chanel 大家知道吧，有一个 bubble 的这个也被我整理出去了啊，我当时的颜色买的太浅了啊，这种的试过之后然后再给大家更新。 Chanel 那个我觉得 fine 了啊，有点干。然后这个是 CoverGirl 的眉笔，
我最近新用完两支眉笔，所以我买一支新的啊，可以的，可以的。这是他们家新出的叫什么 Clean Fresh 系列的 Brow Pencil， 我买的色号呢是它的多少号？600号 Dark Brown， 大家。哎，这是我们上妆时候再见。然后我买了一个欧莱雅 True Match 的这一个遮瑕膏，我之前从来没有买过啊。大家知道我自己是非常喜欢他们家的 Super Blendable 系列的，那这个呢是它的 Serum Corrector True Match。 OK， 那这个呢我买的色号是什么色号？ Let me see see， 色号在哪儿？可以提供一下吗？大家哦，我在这儿，在盖上啊。 W3 Light Medium， OK， 就是这一个，到时候上妆见。珀莱尼新出的 Cream Bronzer Cheek Kiss， 我买这个色号啊，不对，我买这色号不是 Cheek Kiss， 这一个品牌，这一个叫 Milani Cheek Kiss Bronzer， 我买的色号是120号，叫 Spilling TeaCream 的 bronzer， 哦，哇 ，cream to powder 这种感觉，不错啊，可以，挺 sheer 的，有点 glowy 这种感觉的。上妆见，然后下边是露华浓的这一系列新出的产品，我也不知道什么系列 ，Illuminance 系列，一个是它的叫 Serum Tint。说里边有 ginger root， 有 vitamin C， vitamin E， 我买的是209号啊， buff beige 这个颜色，好小一支哦，在这里边。其实露华浓很多产品还是不错的，像他们家以前出的那一个 Illuminating 的那一个什么 photo 系列的那一个粉底就不错，这是209号，没错，我觉得颜色 OK 了，颜色 OK， 好小一支，多少毫升的？28毫升，稍微少一些，他们家的粉底一向都少啊。他们家以前出的 BB cream 什么的都是20几毫升的、okay ，然后还有他的这一个complexion 什么gel serum blush， 我买的色号是130号，都不便宜，这一些大家都超过10美金啊，有的15、16美金这样子的，试一下颜色好吗？哦，它是这样挤出来的。不要挤太多，看一下感觉，比较春夏的一个 sheer 的 coral 的颜色，感觉跟我旁边的 bronzer 差不多了啊。然后下面这个是 Wet n Wild 的新出的啊 ，Mega Glow Lip and Cheek Color， 长成这个样子。哎，我也给大家试一下今天的指甲，开箱费用，哎，看一下。哦，也是这种 doe foot 这样子的，这种有点 fruity 的味道啊，有点像 tint， 有点像 lip tint cheek tint 那种感觉，偏水一点点啊。然后还有一个底妆，这个我一定要试一下，因为这个就是在美国这边做广告做的还蛮厉害的，这个是 L May 他们家的叫 Skin Perfecting Hydrating Tint， 我买的110号 buff 这个颜色。那说实话 L May 他们家的产品我以前有的时候喜欢，就是买对颜色的话，但是后来就是感觉他们家的产品在我脸上有非常严重的氧化的现象啊。但是说这一个是一个不氧化的一个底妆，就是抗氧化的一个底妆，所以呢我想买来试一下啊，这一个哎，好久没有买 L May 的东西了啊。然后下面我买了两个紫色的指甲油啊，看哪一个好，想试一下。这个是这一个 Le Mini Macron 他们家的 Gel Polish 啊，就是薄薄的一层，然后用就是灯烤一下就变成那种 gel 的那种感觉，你需要用专门的那种卸这种啊 gel 的 polish 的这样的卸甲油去，普通的卸甲油卸不掉啊。然后这一个 Sally Hansen 他出的叫 Insta Dry 系列。紫色的，它有一个黄色的，我也想收啊，但是我想要试一下这个，我以前从来没有试过这一系列的。OK， 我现在手上这个是我超爱的啊，最近超爱的，真的超爱的 Gucci 的指甲油，快干，而且只有一层哦，只有一层。今天是我的第，如果今天不是开箱 K 掉的话，今天是第三天这种状态，颜色非常的好看，这是 Gucci 的那一个红色啊。然后下面是 Physicians Formula 的，这个是它的叫 Lip。Conditioner Tinted 长成这个样子哦，它不是
可以捏形状，它就是专门设计这种形状的，是这种树脂的这种包装啊。然后给大家看一下，这样子的，这种 lip tint。然后 Physician Formula 的这一个我有买哦， Diamond Bronzer Mineral Wear， 这个超火啊，在这一个欧美这边的很多美妆博主都推荐这一个，所以我也想试一下，好久没买 Physician Formula 的东西了，今天买了很多。 OK， 啊，一样有那个，哦，它是 cream 的，哦，它是 cream 的，在这里啊，颜色要比这一个 Melanie 的要稍微的 tan 一些，偏 warm 一些。哇，哦，可以啊，我还以为是它上面写的 mineral， 我还以为是散，就是粉状的 powder。 哦，不错啊，这个是 powder 我知道的啊。这是他们家的，叫 Butter Glow Bronze Blush and Bronzer。啊，这是它的这种正常的这样的厚厚的这种包装，然后底下有一个非常就是廉价的那种刷子，大家知道啊，他们家都有这种的，哎，扔掉，然后这样子，然后里边是 bronzer， 在这里，然后有腮红。腮红颜色太浅了，说实话，高光，这样子，空间也太小了吧？我觉得就是大面积去扫，然后整个去用的感觉。OK， 稍微有一点点，我以为是大牌的啊，没想到这么小。哎，这个是这一个，下面这个也是 Physicians Formula 的，叫 Diamond Perfector BB Cream。我看哪一个美妆博主来着，在 Instagram 上 Shorts 看的。也是 Diamond 系列啊，跟那个 Cream Bronzer 是一个系列的，是它的 New Formula 系列的。 OK， 我去了，这个颜色我能用吗？这个颜色好像有点浅啊， Medium Light to Medium 那个颜色有点太浅了，到时候再说了，到时候再说。 OK， 这是它叫 Diamond 系列的 Cheek and Lip Color，就是他新出的这一系列的啊，以前从来没有关注过，因为我好久没有买开价的产品了，真的出了很多，然后借这个机会就收一下。但菲丹斯方面的他的东西真的没有便宜的啊。然后这个是他的这一系列，我看一下，也是 Dove Food 的包装，然后 Cheek， 哇，这有点太 pigment 了，这有点太 pigment 了，有点黏腻感在上边，这种 pigment 有点浓啊，质感画个问号。然后这个是我一直想收的，终于我们家那一个 Target 的店里边啊，然后这一个就是上面就一个 sample， 其他的都没有了，没货了。然后这个我在网上买的，这是他新出的这一个 Butter Glow Bronzer Serum， 哎，滴管状的这种。OK， 我们试一下颜色，各种试啊，不管它，它是 shimmer 这种的啊，有点像那个 NARS 的那一款，就是可以把它当成，哦，这个，哇，不错啊，有点 tan bronze 那种感觉啊，跟 NARS 那个好像哦，跟 NARS 那个真的好像。OK， 然后我还买什么了？哦，还买这个了 ，CoverGirl 的同一系列的。那个眉笔的同一系列的染眉膏，然后我买的色号是 clear， 没有颜色，我买 clear 这个，嗯，然后呢，我又买 Neutrogena 的这个提亮笔，想试一下它可不可以代替那一个 YSL 的啊，新出的提亮笔，这个不是它以前的提亮笔，是它新出的，包装已经不一样了啊，然后说是提亮的感觉更适应一些，啊，更 illuminating 一些这样子的 healthy skin， 叫 glow perfecting pen， 还有一个刷子。在这里，这个他说是 cream contour 这样的，
圆形的鼓了吧唧的这种，或者是这样 I don't know， 用的时候再说。这一系列的毛都不错啊，我需要刷一下再用，刷一下让里面这个散毛都掉出来再说。 OK， 那以上这些呢就是我在 Target 买的一些产品啊，就这些东西加上一双鞋子啊，对不对，鞋子是在店里买的，就这些彩妆品$300进去了，真的不便宜啊大家。很多我感觉像 Rare Beauty 啊，像 Love Yourself 啊，像其他的一些在丝芙兰的品牌啊，我真的觉得就是适中的价格跟开价品已经，我觉得现在开价品没有什么区别了，没有什么区别了这样子的。前两天我有买那个 Elf 的唇线笔，也蛮贵的啊，那个唇线笔在官网上卖的，还没有到我家，所以以后再给大家分享这样子的。OK， 就是我最近买的一些啊开价的产品啦，然后简单给大家试一下颜色。哇，这些颜色好春天，好 tan， 好春夏呀。OK， 然后我们上妆测评日记再见喽。那今天这一个 Target 的 shopping haul 就跟朋友们分享到这里啦。如果你喜欢今天这篇美妆日记的话，就多多点赞一下。新来的朋友，如果你对彩妆或者对美妆感兴趣的话，就订阅一下 Wawn 的美妆频道喽。我们下篇美妆日记再见喽，拜拜。